美国夏威夷州卫生部近日证实，瓦胡岛一名大脑发育缺陷的新生儿确诊感染寨卡病毒。广深港高铁的内地段随着深圳福田站的落成，广州到深圳一段现在已经全部的通车，目前只剩下香港段的工程是严重的延误。 美国当地时间1月16号，一大早，位于华盛顿的美国国家动物园熊猫馆前就排起了长队。原来，去年8月底出生的大熊猫幼崽贝贝，当天要首次与公众见面了。美国夏威夷州卫生部近日证实，瓦胡岛一名大脑发育缺陷的新生儿确诊感染寨卡病毒。据路透社报道。 美国夏威夷州瓦胡岛新生儿感染寨卡病毒的病例是此次寨卡病毒在拉美传播以来美国本土首次确诊寨卡感染病例。此前，美国疾病和预防中心15号发布拉美和加勒比海14国旅行警告，称蚊子叮咬传播的寨卡病毒正引发疫情，公民应慎重前往上述地区，孕妇尤需警惕。 该病毒会干扰胎儿神经系统发育，导致胎儿流产，新生儿小头畸形，甚至死亡。寨卡热是由寨卡病毒引起的一种蚊媒传染病，该病毒源于非洲，2014年首次在巴西被发现。目前尚无针对该病毒的疫苗和有效治疗手段。 广深港高铁的内地段，随着深圳福田站的落成，广州到深圳一段现在已经全部的通车。目前只剩下香港段的工程是严重的延误，最快要等到2018年的第三季才能够通车。目前相关的工程更有可能会因为立法会不能够如期拨款而面临停工，再加上如何实行一地两检还没有定案，香港政界和专业人士都认为，要实现全面的通车，目前仍然是有多道难题需要解决。 从广州直达香港九龙的广九直通车是目前不少旅客往返两地的一条便捷途径，但行程长达将近2个小时，不少内地旅客都希望连接粤港的高铁能够尽快开通。全长142公里的广深港高铁项目是中国四纵四横客运专线当中北京至深圳以及香港通道的重要部分。 预计高铁全线通车以后，最高时速可以达到300公里。由香港直达广州的行车时间只需要48分钟。发展高铁除了能够为粤港提供更加便捷的交通以外，对香港更具有战略的价值，因为香港能够透过全国的高铁网络连接内地16个大城市，让香港受困于高铁所带动的客流融入国家的发展当中。随着深圳福田站在去年底开通。 由广州到深圳的内地铁路段已经贯通，目前就只剩下香港特区境内的26公里路段仍未开通。由于西九龙高铁站工程面对严重延误，最新的估算要到2018年的第三季才能通车，而工程的总开支也因为延误而不断的增加。美国当地时间1月16号一大早，位于华盛顿的美国国家动物园熊猫馆前就排起了长队。 原来去年8月底出生的大熊猫幼崽贝贝，当天要首次与公众见面了。熊猫馆外排起蛇形长队，馆内更是拥挤和热闹，有人与媒体记者一起争睹贝贝的风采。I cried because it was very emotional for me to see him go from being a little baby to where he is now. Because it's a really hard process, and breeding pandas is really hard. For the first part that we were in there, he was just napping, and then he started moving around, climbing around, and he actually climbed out of the cage onto the rock and towards his mother, which was really adorable. I love that. 华盛顿国家动物园的工作人员介绍说，将近5个月大的贝贝现在已经长到11公斤重了，是一个健康的雄性熊猫幼崽。虽然说熊猫一般要到6个月大才开始吃竹子。 但发育良好的贝贝已经开始啃咬少量竹叶了。贝贝这个名字是去年9月，国家主席习近平夫人彭丽媛与奥巴马总统夫人米歇尔参观美国国家动物园大熊猫馆时共同为小家伙选定的。